呦我天，这就是，你咋不向我挥手呢？我要不停车问你，咱们就错过了。我现在就不是这区。杨国志65岁，离异，在村口接上红娘，杨大哥带着一行人来到了家门口。哪个是你家呀？啊，就这个呀。你这你也不算把头是不是？你在新中间。就这个呀。是不是带我们进去看看呢？啊，不看了。那走啊，你咋不让我进去呢？行。你咋跟我这么外道呢？你咋一点也不兴高采烈？哎，这是一个屋。嗯。我看你这后边这是个院啊。嗯。啊，那也是一个屋啊。那养啥了的？那个原来养的猪养鸡的。现在养没养啊？没养。现在不养了。行，那你先带我们进屋吧。嗯。少言寡语，甚至是有些木讷，是杨大哥给咱红娘的第一印象。感受到了这不冷不热、不紧不慢的态度，红娘都怀疑啊，这杨大哥是不是不咋待见自己呀？追问之下呀，杨大哥说自己呀就是嘴笨，我不在吱声，话是抓的，不好说，我吧不好说，有点面难，有点干啥？不好意思了。嗯，不是不好意思，就是面难，我不会说。不会是吧？简单沟通下来，红娘看出来了，这杨大哥是个老实本分的庄家汉，虽然不善言谈，但可一点没影响他的人缘。这不，提起杨国志，村子里的人啊都说那可是个好人呐。好人，好人呐。啊，咋个好法？哎呦，干啥都好人干呗，工可好了，人干身体好，没毛病。就说要是老太太给他，他那是真香。老是硬干，这嘎、个、子还要站了，自己站了。你说的跟顺口溜似的，老是硬干，这嘎、个、还要站了、啊。老实本分，勤快能干，逢求必应，干净利索。这左邻右舍口中的杨大哥的优点呀、啊，还真是不少。了解了这些，再看离婚已经10年之久的杨大哥，一个单身的庄家汉，能把房前屋后打理得干干净净、井井有条，还真是难得呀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这样一个老实人和前妻又是因为点啥分开的呢？他这个性格不好，性格搁不来，他那人那个特性，这个是特性。咋特性呢？他那脾气干啥，说这说干啥整啥的，那来干啥就来劲儿，那就来脾气不行了。他急性，哪嘎手势啊，那就来劲儿了。他性格急。急。我发现了，你性格慢。哎、我慢，我是有点干啥的就，哎妈。性格差异导致杨大哥和前妻分道扬镳，他唯一的儿子远在南方做生意，并且安家立业多年，这些年杨大哥一个人生活，但这日子呀也是一点没落架。看一个人，你看多大家底子，前面还有鱼池，多大个鱼池？差一亩多地，两亩多地。我说让杨大哥带我去看看鱼池，他不带。这个我就这一个破屋，这哥也不耐收拾啊。这是后来就是接着啊，接着接着问走。为啥接着这个东西、啊、这以后要占了，占都给占上给钱。那要是占的话能给多少钱呀、啊、也就是100来万吧。啊，成100万富翁了是咋花呀？把我是占了吧，是这么说也够后半生了，也不烧累，我这一生就是难累，这干硬活，体力好，啥活都能干。现在我正是干啥活都这样跟年轻人。你都干过啥苦活累活？哎呀，伺候二工、砌砖啥我都整过，磨灰啥都会。正是一辈子的辛劳，杨大哥攒下了眼前的这些个家底儿：3间瓦房、1个鱼塘、2间养鸡棚、1晌5亩耕地。虽不算富贵，但也是衣食无忧。而且啊，虽然60出头，杨大哥呀也依然闲不住。农闲的时候他还会出去打工赚钱，只是啊，无论多累，回到家里陪伴他的也只有他养的宠物。来来来来，别怕宝贝，来一个稍微害怕。宝贝你不怕，你好漂亮。哎呦这小羊，我喜欢狗猫都喜欢。都喜欢。嗯，这叫啥呀？这叫那个猫。猫都没有名字呀、啊！我没给它起名，我得意这玩意儿，养活生可得意了。一口我不吃饭，我喂它。那你不吃饭？啊，喂它，我稀罕这玩意儿。那是不是有啥好吃的又不好的，你就给我
啊，我这我不吃我都给他。不会说好听的话，但会做实际的事儿，就像对待宠物一样。虽然连名字都没起，但杨大哥依然尽自己所能的去疼爱他们。杨大哥说，对未来的老伴儿，自己也是一样，也许不能妙语连珠哄他开心，但会尽最大的能力去照顾和担待他。没啥大要求，我这心也不高，就一个那根本就行。跟我奶奶实在问那性格温柔啥干啥的，脾气好点就行。我一天干点活回家了，他呢给我做点饭啥的，有个谱子就这么着，到家有个做饭的。我不希望他干啥活，没啥活用他干。嗯，四元也不用他。了解了杨大哥的情况，红娘首先想到了现住长春市的刘雅琴刘大姐。刘大姐，刘大姐呀，请问是刘雅琴家吗？啊，是啊。啊，妈呀，那你们，我来了呀。刘雅琴63岁，丧偶。我瞅你们挺好的，在下边看着你们给那个找成了一对儿。我们成的不少呢，哪里打一对儿啊？我就看着那啥了，完了我儿子说的，妈，瞅我这不他成天上班给我隔一扔家，他就觉得我挺孤单的。他说妈，你不干啥去，找一个陪你说说话唠唠嗑。我这都10多年了，隔人在农村种地了自个儿。完这儿子看我太搁农村遭罪，完就给我接这儿了。我老家是石屋的，公主岭石屋。没说来到这嘎哪儿也找不着哪儿。搁这住着习惯不？反还行吧。本也得垫上家，家里还有啥呀？家里都有房子的小篮子，都给人邻居种了。那地呢？地那啥都包出去了。多少钱一年包的？包了多少钱？他一年才给1000，一年7亩多地儿能给8000多块钱，那挺好的。朴实厚道的刘大姐在农村生活了一辈子，现在虽然搬来和儿子一起生活，但城里的陌生环境啊，还是时常让她感到孤单。我这人不会说啥，不像人家花言巧语的，我不会呀。虽然不会花言巧语，但是刘大姐心灵手巧，来到城里告别了熟悉的农活。但是刘大姐啊也没闲着，没事的时候啊做做针织品，既打发时间又能赚钱。这叫我卖了，就卖的剩点儿，我就跟那么老太太到前儿，就是上那个破烂市场，就蹲着去卖旧衣服啥的，都有买的。卖的好不好啊？还行，都我那一悠那个是饭店的，也不是麻将馆的，就拿走20。这个，比如这一个，你卖几块钱呢？这一个就卖10多块钱。几天能整这么一个？像这小店一会儿就整一个，还勾一些个帽子，那帽子要叫我搞都搞哪去，都卖一些个帽子。哎呀，你把那兜子给我看看。我自个儿缝的，没兜子自个儿缝。这是你拿儿子的裤子缝的。那对了，拿下来这个，我说这不牛仔裤吗？我牛仔裤赶上了一个兜，我看。哇，这是牛仔裤的前面，这还有这个钮呢，都在这儿吧。然后它现在是一个兜子。这是你做的？嗯呐，太逗了，你这也是心灵手巧啊，姨。妈，我年轻前就我这三个孩子衣服都我自己做，啊，就缝缝补补都是我自个儿整，回大衣裳回小衣裳，我穿出去还都贼拉好看。我身体好，啥毛病没有。我老实，因为我不像人家那个急了扎拉的人。我这人就想找一股绳往块堆拧，你不能说我今天跟你过一个月俩月，过一年二年我就走，那不行。你说今儿个离明天，你说那整的多那啥，我要是干啥的话，我就想就是白头到老一辈子。了解了刘大姐的情况，红娘越发觉得她和杨国志杨大哥挺合适的，俩人都朴实厚道，老实本分，择偶标准也都像是对对方量身定制的一样。那俩人究竟有没有缘分呢？第二天，红娘带着刘大姐赶往了杨大哥的家。破的烂瓷的吧？这个村子里啊，啊，还行吧？这房子也都挺大的。那照我们那边差远了。没有你老家漂亮。老家是什么地方来着？石屋，公主岭石屋。那家家这房子哪有这么买的呢？没有。
本以为来到了刘大姐再熟悉不过的乡下，她会感到亲切，但没想到啊，刘大姐对车外的环境似乎并不满意。希望马上见面的杨大哥能让她满意吧。杨大哥，啊，是你的眼我都没看清，今天走的不着急不着慌的。你是火上房不着忙。嗯呐，我来介绍一下，杨国志，我叫杨大哥，然后刘雅琴。啊，你叫你看啊，你叫雅琴就行。啊，行，叫老妹都行。杨哥，走走，往前走啊。走吧。大哥，大姐介绍介绍，领我们转转你这小院。啊。也转了，也转了。这刚一见面，感觉刘大姐似乎对杨大哥的情况不咋上心。这个时候啊，杨大哥主动找起了话题。我65。啊，你65。那老妹儿呢？我63。那你看他比我照你大2岁。嗯，这不挺好啊？哎呀，岁数大岁小都挺正的。嗯，杨大哥给红娘的印象啊，一直是不善言谈，老是内向。但是啊，今天见到刘大姐，这杨大哥接下来的表现可着实是刷新了红娘对他的认知啊。这我这一天的就寻思这是过家的事情，哎，哪嘎有活儿干点儿，他不玩不耍，我最仔细的人，再仔细吃和我不仔细，就你那是得吃啥就吃啥，咱们俩人有的钱留在干啥，俩人商量肉里油，他以后到那个我儿子四川大那个风景可好了，咱们溜达溜可都可以。留钱干啥呀？是，我不说不了，就是实。我干活力量就不是干啥都不去，就我不用你，你就给我看个家，给我做个饭，我到家吃个热饭就行。我不许你给我干，那地那好东西都机器化。嗯。哎，男子吧，必须得互相有点脾气，咱们担着。女人跟他一般见啥，男子大丈夫，咱说包含点，就这么一东西。我没啥脾气。今天的杨大哥不能说是口若悬河、妙语连珠吧。但最起码也是侃侃而谈，杨大哥这一番自我推介之后啊，刘大姐的态度也有所转变了。我种多些地呀、啊，一场衣服走地儿也打个30000来斤苞米，完了自个儿再做干点的事工啥的，待着挣点零花钱待不住。也养点啥呀、啊？也养点啥？我去年养小鸡，家黄皮给霍，不能不得压呀。去年养50-60呢，都给霍了。就这儿嘛，这养鸡的。连带棚在屋里都可能养。完以后站了吧，这个他也给钱，这个也上山，哎，那给人花给钱，这个。这些年可种地也没也得攒点儿。有两是得有两个，是能不有两个，是不是？以后呢有个毛病啥干啥的嘞，这不是拿回去能干啥这回事吗？我体格好，没啥毛病。你说干啥活跟年轻人一样，人是啥钱财的都其次问题。你能干，体格好，那算个啥事儿？就咱俩的事儿，那不。不犯愁，啥犯愁那事儿是不？那行，那咱也不也得看看自己，咱不能就挑人家，挺好。行，挺朴素的，咱们这不出什么啥，他一个根本跟咱过后半生就行。我也就得找这样的，老实巴交能干活，眼睛不大好，守个数啊，那没事，不行呢，没不行，在以后吧，我还能给你看。就是说你有毛病，必须我得给你干啥、啊？就是能不能你到我这干，就见你嫌苦。你要不嫌苦，你是上我来干啥、啊？俩人是越唠越近乎。这个时候，人缘一向不错的杨大哥又迎来了左邻右舍的助力。这实惠，来吧，来你从不上班，抽个烟管啥的，干啥对我？干净一点，真的能干活，脾气好。坐吧。放心吧，这也就又来人了。你看着你这人缘是真不错呀，都关心我，都关心嘛。这杨大哥跟说是人，跟说在村中，大事小情谁家有事都帮忙。性格太好了，才跟说是。邻居们的到访啊，虽然让初来乍到的刘大姐有点抹不开，但似乎啊也增加了杨大哥在他心里的好感度。送走了来捧场的村民们，杨大哥啊直奔主题。我就相中你了。我就是跟这以后让咱俩过白头到老，可没啊，价格可没有了，就是因为跟你俩就是这么了，过后半生了。见杨大哥开门见山，刘大姐呀、啊、也不拐弯抹角了，只是啊，她提出了自己的一点要求。干啥的？我看你也行。干啥的？我就有一个条件，谁道你能不能答应？你说吧。
本事，凡是找农村这个吧，一般都得，你要能给，他都给拿30000块钱彩礼，你这能给吗？那我现在把有2000都是没在手了，孩子都遇不上了。就这样说，以后要用钱了，我再给你花。就是我能给这孩子不用我干啥，就可以说是以后那不有钱那就花呗。刘大姐想要30000块的彩礼，杨大哥说呀，自己的存款大多用来帮衬在南方做生意的儿子了，暂时拿不出这么多钱，并且承诺以后在财产方面是不会委屈刘大姐的。对这个问题呀，俩人都有自己的想法。还行，他唠这些粉都挺实在的，挺实在。风文就是差的，那我也不能去这么就来呀。那我就要30000，那我你给我20000，这事儿他不提。你看他越撒提，对你怎么好怎么好。那你现在你是那说，那玩意我也得那啥呀。你说我是有俩，也不现在当领丁一人。李丁都干啥呀？我也不知道他咋干啥，就这样说是。咱以后了，咱要干啥处好了，也行。咱给拿2000还过去，这个都挺可以的，是不是？那大姐，你这个条件挺死性的嘛？你俩刚才我就单独唠了，唠的是心里话，说互相印象咋样？都说互相印象都不错，都挺好的。那那个大姐，你这个印象就是这个要求是挺死性的嘛？就是没有彩礼肯定不行。嗯，眼看事儿就僵在这儿了，杨大哥赶紧为自己做争取。必行的钱财什么话，主是俩人，我要对你好，我要跟你俩和谐，对你的实心实意，你比啥都强。钱财能挣，就说你乐呵啥，以后是缺钱了，那我有钱，你干啥，我也必须，我当必须给他拿。这咱说实话，对不对？他我给谁呀？孩子不用我干啥，我就可以给你，就可以这么说。我给谁？大哥说用俩字说，以后这玩意儿人得接触接触。看得出来，这个时候的刘大姐也在心里做着挣扎。就在她纠结的时候，院里又来了不老少杨大哥的村民。干活可快了，我撒了，撒了，这干净利索。哎，那人干活，我的天哪！那个，你这他这一晌地能打多些？两万多斤啊？25000。30000，对，年头好的30000左右，挺好的，平时发发工啥的。行，一个人你上哪儿找去？你寻啥？上哪儿混肉饼？上哪儿混肉饼？太干净太利的，人都在外地。人家儿子，人家一个儿子，人家都那啥，都结婚，都有孩子了。也许是大家伙七嘴八舌的夸赞，再次打动了刘大姐的心，她做了这样的决定。从闺女儿子伤了，那就送他这样，你们拍一下吧，完你给我打个电话，让他们瞅瞅他，让我们这帮孩子瞅瞅，我给他打电话啊，让他给咱这帮孩子再瞅瞅，是不是？跟我瞅吧，这人还行。刘大姐想在节目播出的时候啊，让孩子们看一看杨大哥，家人间商量后再做定夺，俩人啊也互相留下了联系方式，先从朋友做起。那你慢点对吧？嗯，咱们以后搁电话沟通。那行行，回家跟孩子合计联系。看了杨大哥和刘大姐相亲这过程啊，我一直在琢磨个事儿。不是都说杨大哥不善言谈吗？可是刚才这表现这也不像啊，知道为啥不？听说杨大哥要相亲之后啊，这了解他的左邻右舍啊，亲戚朋友，还有我们这红娘，那真是没少给他做工作。都说呀，谈恋爱谈恋爱，那得多谈呐，多交流才能互相了解。所以呢，杨大哥被大家这么一鼓动，真是超常发挥了。只是可惜的是啊，刘大姐有她自己的顾虑，说要再考虑考虑。那趁着杨大哥这股子劲头，红娘又为他介绍了下一位大姐。你好，柴大姐，我是冷冰啊，然后那个大哥在这儿呢，我介绍一下杨国志啊，然后柴秀琴，忙的啊，柴秀琴59岁，离异。柴大姐早年一直生活在伊通老家，也是近些年啊才搬到长春与孩子一同生活的。你是在这儿是在姑娘家住是不是啊？啊，方便方便跟他们朋友见。我知道，理解大姐。因为不想打扰到女儿一家的生活，柴大姐把见面地点定在了家附近的公园里。这刚一见面啊，心直口快的柴大姐便主动发问了：“你想找啥样条件？”我就一般就可以，就是说实实在在的俩人后半生，这个脾气啥都啊，互相担着点。你家多少地呀？我一晌多地儿，一晌一亩多地儿，有房子，有地，
啥房子？自己的都砖房，现在都哪有草房？现在没草房了，看不着了。年收入多些？一年收入也就3万来块钱。地完我还得待个正干的小活，体力好，待不住总还干活。我65了。属啥的？属猪的呗。我大姐一看就是嘁哩咔嚓的人呢。哎，刚是这我这是吧？我这是急性好。急性好。哎，急。有啥行就行，不行就不行。嗯，对。我这人特别直性，对你说话也不拐弯抹角的哈。人还行，人还可以，在农村你还能找啥呢？你还老实巴交的，我就想找，我就想找一个老实巴交的。没钱，跟上次比呢？比他强。要想找一个有劳保的，凡是有工资的吧，人家也挑。这我也知道，人有工资的人还早想有带工资的。那其实性格挺好的。可是那我记得那时候你跟我说你是慢性格的，嗯，你也喜欢这个别太急躁的，别太强势的性格。那大姐性格挺慷慨，有点。他慷慨，他这人有啥话就能说呀。他这个不喝肚子给你装，刚他有话啥事跟你说，我这是理解的。他也长年轻，啊，年轻，像多大岁数？他也就不年轻，我要40多岁吧。像40多岁啊？那我那你是说太什么了？长上呀都行，个头都干啥呀？人家长得也挺刁钻的，刁钻。我劲儿倒饬倒饬，劲儿倒饬的好。我也挺矛盾的，嗯，我现在一人随便惯了，说走就走。那可不是啊，嗯。留得留得好，做那这玩意儿咋正常？你这总干啥的？上哪嘎解个闷儿了？哪个朋友之间也留得也正常，正常。咱家总待也没啥意思。你就看这个人，就怕别人包容不了我，到我就怕别人包容。我跟你这么说啊，我这货包容，我男子说长什么？女人有点那个小错误，你不得担，但男子大丈夫必须得担下你干啥点？走，打死我外甥的，走，打死我外甥的。我就抽烟少，轻。酒不喝，错来起来，朋友之间呢，点不点不就完了，还不玩。我不想找抽烟的喝酒的，我都不想。那、哎、你要想喝呀，抽酒啊，喝酒啊。不对，我但是说不想找，啊、我不找抽烟。我就抽烟，就是来起啥化妆来干什么就是。抽烟抽烟人，记不了。就是会抽烟就不行啊。嗯。就只要他会就不行。啊、嗯，我不找抽烟。为啥呀？我闻不着味儿，手都抽黄了，这烟老熏的。是啊，你这。没事，不抽烟不喝酒。凡事啊，不抽烟不喝酒也不好走，少。有是有，不好走少。一天，咱这就记他还能咋的？我不抽还能咋的？我都记不了，记不了。你看饭不吃不行，这烟你它没啥好处。你要是插这上了，我把烟就记上。你看我抽不抽？我发现了。嗯。大姐说那个，嗯，不会干农，不能干农村活了。大哥说不用你干，不用，真不用。大姐说那个，我刚才说啥？那个没事，姐们啥溜达溜达正常。大哥说对，溜达正常。正啊，这我知道呀。大姐说不找抽烟的。大哥说我记，真记得。你看你就是杀这个烟，我保证记了。开始说的都挺好的。不行，我要说要记，我就给你这这看看。哪天俩人不高兴了，那也不得，那有啥记不了？就差这事能记。我看这说啥要求你这都答应、啊、说的时候都可好了，说的时候都可好了，我不用你做饭呐、啊，我不用干这不用干那的啊，等你亲自生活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哪天起的晚了，哪天顿饭没做了，这都是个事了，你又懒了，你又埋汰了，为什么这个问题就有点怵了，但是最起码他有这个初心，初心就是说我想找老伴儿做个伴儿，俩人互相照顾，不是说找了有的人觉得我找老伴儿就是有的保姆啊，你得给我照顾家，你得给我干活，有的人觉得我是找个伴儿，相互扶持、嗯、互相那个聊个天儿唠个嗑儿解个闷儿，对，但初心他的初心就是找个伴儿，而不是找个保姆。做了一番思想挣扎后，柴大姐决定吸烟这件事啊，可以先放在一边，因为俩人是否能走到一起呀、啊，需要考虑的事儿还有很多。那我就直说，我这就直哈，行就行，不行，行，嗯呐，撒冷土块的，是不是？嗯，大哥，那反正看第一眼吧，也挺好的，哪方面也都挺好的。嗯，那假如说我要跟俩能成的话，能让我说的算吗？能啊，我也可以这么说，你给我当家，我就请干活。我能说我想买啥穿就买啥，我想买啥穿就买啥穿，那可以啊。我想咋花就咋花。那你花花呗，就说你挣不了，但是你不穿干啥？好穿，必须得干啥？现在还穿都穿多几年，是不是说话？留那钱干啥呀？会啊，你也能做饭是吧？我会啊，我啥会做饭就能。我现在都不会做饭了。啊，那没事，我给你整。别挨打挨骂。那可没有，一回不带有的。
那我有病了能伺候不？咋不能呢？那我要是那我是傻了，这傻我也要。那就是俩人到了，你有房子怎么的？你把人踹了，那不可能。我不做不做那事，就是老妹儿早就过到死那样的、嗯。对对对，我在这说话就不好听啊。这真是那么真是那么事，我就那么想的。别争哈、嗯，大哥说的是、嗯、这个岁数了，早、嗯、我就白头偕老。别急，大姐说的是、嗯、早咱就过到死，你看多值啊！嗯，早咱就过到死那样似的。柴大姐的所有要求啊，杨大哥都同意，所有观点也都赞同，俩人也是越唠越近乎。而在这个时候，柴大姐提出了自己最后的一个要求。现在我不管成也不成，我先唠这提这的，你看行不行？嗯。因为我那有个姐妹也是的，她早、嗯、她早是成村的，嗯，那老头一月给她存七块钱，完了还给她3万块钱，完又买三金。大姐说，反没有钱，反条件不好吧，反正这点钱还真是个事儿。条件好吧，这钱我看因为还真不是个事儿。嗯，是啊，我就跟你说吧，我一人吧，就我要是不跟你，我要是不跟你俩过吧，我这还都给你；我要跟俩过吧，这钱我还真得要。嗯，我要跟你，我跟俩成，我还真得要。等你这么的，老妹儿，是不是吧？暂时干好，咱俩这个做处一阶段。那先处着吧，那行，那咱们俩处处也行，嗯、处个一年吧，咋的？看看。嗯互相了解俩人性格了哈，能不能和他来？嗯，看我的毛病也往出露露，把我的毛病是不是？万一你哈，你别说你要不是人要是品不好的话，你给我三斤，你给我5斤我也不能干，你给我10万我也不能干。那是，主要还看人品。对对对。柴大姐提出要彩礼和三金的时候，空气凝固了片刻。好在后来俩人都觉得这个问题可以往后再说，先接触接触看看。留了联系方式，柴大姐离开后，红娘有几句话想叮嘱杨大哥。我能理解，就是说、嗯、这一个人这么多年了、嗯、然后在屯子里看别人家都老婆孩子热炕头的、嗯、尤其要到农忙了，你自己一个人的这种孤单，嗯，是，但是不能什么东西都没有，都一味的妥协，知道吗？对，你看他说、嗯、说我不能干农活我干、嗯、我不能做饭我做、嗯、我那个还说啥？对，我不喜欢抽烟，我戒。嗯，是啊。你这个包括跟上午那大姐也是的、嗯，你都是这种一味的在妥协、在退让，其实不用，因为两个人你就在像你说在过在一起、走在一起不容易、嗯，你得找个合适的。对对，你说这个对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后续有更多精彩内容等待着您。这里是爆笑综艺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